各位贵宾，大家好。我目前就读辅仁大学物理系4年级，我的名字是陈冠颖。我今天要介绍的企业是 TAC Consumer PCL 股份有限公司。那首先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家公司的发展史。比较重要的发展史有2002年，他们注册为 TAC 饮料有限公司，就是他们刚开创的时候。那在2003年的时候，他们开始了饮料机的业务，就是 B to B、Business to Business， 就代表企业对企业贩售的商品。以及2009年的时候，他们获得了 BOI 推广证书，并改注册为 TAC 消费者有限公司。更重要的是，2013年，他们从 CPO 公共有限公司荣获了合作伙伴奖。为什么会说这个很重要呢？因为这个奖项通常只颁发给大型企业，他们有较好的商誉、有较好的信用、较好的诚信，他们才会颁发这个奖项。所以 TAC Consumer PCL 这家公司获得这个奖项是一个很棒的殊荣。那再来，我们介绍这间公司的创办人、创始人有这5位。他们在创办这间公司之前，都是全球知名饮料品牌的高阶主管。他们有共同的理想，所以才一起创办了这间公司。再来，想要了解一间公司，我们可以从它的股价来看。我们可以看到这间公司，他们在2015年12月2号正式上市。这个股价，他们是一个平滑的上升，代表这间公司它有往上的稳定的发展。再来，我们看它过去3年的财务状况，利润，蓝色的线是利润税前，绿色的线是利益年。从2013年，不管是利润税前或是利益年，他们都是负的大概6万多泰铢。但到了2014年的时候，他们不止从负的变正了，而且他们是正的很多，个别是65万跟51万泰铢。到了2015年的时候，他们又往上跳了，变成86万跟67万泰铢。再来看收支比较，红色的点是总收入，绿色的点是总支出。在2013年的时候，可以明显的看得出来，我的总支出大于我的总收入，代表我的收益是负的，我这间公司是在亏钱的。但到了2014年的时候，他们不止转亏为盈，而且我们可以发现，总收入跟总支出差了将近70万左右。到了2015年的时候，他们把这个收益拉得更大了，代表这家公司往上有一个很稳定的往上成长。在资产的部分，红色的点是总资产，绿色的点是负债总产。可以看到，2013年的时候，他们两个非常近，但到了2014、2015年的时候，他们越来越开了。到了2015年的时候，可以明显看得出来他们的差异了，他们非常的开。在股东权益，我相信这是每位股东最在意的，也是最关心的事情。在2013年的时候，我们的股东权利只有24.59万，那到了2014年的时候呢，他们就大概翻了3倍之多。但到了2015年的时候，他们更是翻了7倍之多，代表每位股东可以分到的配息金钱更多了。当然，这个比例代表一间公司目前的整体状况，这个比例越高，代表着这间公司目前的现况越好。从2013、2014、2015，我们可以看得出来，这间公司它是一个指数上升，这个比例是一个指数上升的形式，代表他们有一个很好的稳定发展。在利润比，就代表这家公司的营收跟去年同期的比较是否为好的、为正的、有收入的。蓝色的线是毛利润率，绿色的线是净利润率，红色的线是营业利润率。我们可以看到这3条线，它们都是一个正成长的状态。这3条趋势线，它们都是往正成长的状态，所以它们的收益是一个稳定的发展。市占组合一样，我们是看3年的市占组合。上面这3个图，蓝色的部分表示着 business to business， 企业对企业贩售的产品；绿色的部分是企业贩
贩卖给消费者的产品，看得出来，企业对企业他们逐年增长，但是我企业对消费者的产品也没有明显的下降，也是在市场中占有一定的比率。再来，我们看底下这3张图，国内与国外的市场比较，一样是看3年。我们看到2013年、2014年、2015年，他们在国外市场都是较小的，在国内市场都是较大的。那这代表着这间公司他们在国外市场还有较大的商机可以去发展，去创造他们的商机，去创造他们的钱财。再来，主要组织结构及部门，虽然他们的部门有这么多，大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有10个部门之多，但是他们这间公司最主要的核心价值在于这3个团队，分别是战略合作伙伴团队、战略行销团队以及公司研发团队。他们的主要产品有那些 logo。那 B to B， 我的饮料机，在泰国的市场内，大多数的 7 都是向他们公司购买饮料机，这种自动饮料机，按一下就可以喝的饮料机。那这些 logo 在网络上都可以轻易的被搜寻到，代表他们有一定的点阅率，有一定的市占率。那这间公司承办因素分析，具备核心优势或是劣势，原因为何？这间公司以寻找伙伴企业为出发点，去寻找企业上的伙伴，而不是去树立竞争对手。那为什么这个是一个好处呢？我们简单来说，当我获得了一个伙伴，减少一个敌人之后，以机会成本来说，就等于我获得了2个伙伴。所以这对一个公司来讲是一件好的发展，而且这间公司也有积极的向未扩展的市场发展，而不是就在国内市场这样打转。所以我认为它的核心优势是积极拓展，而且它的方向是正确的。那对这间公司的建议，这间公司在国内市场占有一定的比率了。我认为它可以积极的向国外市场发展，因为目前这间公司在国外市场还不算太大，那国外市场有的庞大的商机等着它去发展。我的想法是7-3配，以现有的资源分配70%向海外发展新客源，并以30%的资源在国内发展，顾好老顾客，并且发展出新商品。可以先在国内试试看水温，然后再决定要不要售往国外。以上是我今天的分析，谢谢大家。